剪刀布，纵观全局的，我也要纵观全局，气死我了！没有，这里不好，这里左右这两边看不到。那这边怎么办？这有纵观全，好像没有。我还没选。选好了没啦？快过来，你选，快一点！你要不要坐下？3、2，我要坐这。好，那你。我要坐好坐的椅子而已。我也是。我会坐石英军旁边。坐好坐的椅子。我坐石英军对面。石英军的剩下的，我所剩的把他们俩拆开。哦。我们是热爱玩游戏的，我们场景组来个铁三角。我没办法了，我会害了你们。好难玩。我要在这边好好的看着你。你看他鼻孔有没有睁大？我看他眼睛有没有掉。他们是场组就是这样4个。好，那我们现在呈现2个阵营，大家一样哈，选自己喜欢的颜色。紫色，一样的，一样。我会忘记。对，真的。但老了。那紫色，这到底是什么颜色？这是筛选，这是我的灰色。然后黑色是阿江。我的手机可以拔掉。好，那我们一样，中间放36张牌。这是中间放。大家都有4张吗？6乘6。有亮灯呢。那刚刚真的是，要讲解规则。大家都有4张吗？我只有2张。我有4张。被你消耗殆尽了。他现在有显示在录哈。有在跑那个，他看是录哈。时间有 recall。我们刚刚努力都白费了。好了，请自取。那一样哈，我们这个是露营的一个白噪音哈，做白噪音。那希望这个欧阳爸爸会请大家吃饭哈。谢谢欧阳爸爸的请客，谢谢欧阳爸爸。好，那现在玩的游戏叫做眨眨眼，这是一个团康的破冰游戏。那刚我们有先演练过一次了，大家都玩过一次了。那简单的再介绍一次这个规则。反正呢，这个就是会有36张牌，然后会放在台面上，36张，6乘6的一个正方形，然后上面有1到36的数字，然后每个人手上会发牌，然后这个牌呢，就是你要去找出来你的手牌在谁那边，然后会有人跟你眨眼，给你示意，告诉你说你的牌在我这。然后等一下就是大家轮流来放这个你的棋子到你要配对的那个数字上面。我来乱玩。对，然后你就要去找到谁拥有，比如说我放了9，那就要找出谁有9这个数字，然后再轮回你的时候，你就可以跟他配对成功，你们就一人会得1分。然后当中大家可以随时丢一个指认牌去抓你怀疑他们正在打 pass， 在配对中，就如果抓到的话，就可以直接得2分。所以抓这个指认牌很强啊，一个人最多。现在我们玩家人数是7人，所以一个人是4张。那游戏怎么结束呢？就是当其中有人的手牌丢完了，结束了，或者是桌面上的36张都配对完了，结束了，或者是指认牌。一人4张嘛，有最多2个人都丢完了就结束了。好，好。OK， 反正大家刚刚都有先演练过了，练习过眨眼。比较好哎，你看他很气，你像街头霸王。那等一下就直接开始了。好，啊，刚刚是我赢嘛 ，yes， 啊，我先。好。啊，希望跟大家配对成功啊！这是什么？我现在眼睛好干。学校的老师配对成功了。揉一下眼睛。来，11号的朋友，麻烦看我。等一下，我自己的手牌我都还没看。换你来看，赶快轮。哎呀，抓，想要先抓。抓什么抓？哎，我后面都没有时间抓。2号，真的太猛。2号的朋友。好，换我。我想要继续投升8号。8号。升8。升8。没事。
来31号31， ，31号，好像在叫号。阿江31号31号我在旁边吗？31号。 ，31号，没有的话就下面一位哦。我选一个25。我要那个，丢等一吧。下，石英君是我11号没有啊， ，11号是你对不对？对啊好，没事。好，我以为你在乱跟他打丢 pass。 25的朋友，来乱有用了。对，你太乱完蛋了，你发挥越来越成功难玩了。我现在心跳超快的。哎，你放完了吗？他有11号抓我没有啊。给牌。哎，等一下，11号是谁？哦，杨凯有哎，哇，但我没有打 pass 给他哎，萍水相我逢。没有打 pass 给他。我觉得他可能只是看了一眼自己的牌之类的，他感应到你。没有，我觉得他只是凭我甚至没有。他是幸运实力狗。那你要先选。好，那我换新的数字，我换27。好，下一位。我选刚那真的是赛道。 7。我才这么短的时间，你又要再在江你真的吗？27。中对我面自己留，自己留。对，哇，好强！太快了吧！因为他刚刚刚有人刚被跟我说话吗？啊，没有那边我要选数哦字，选数字。没有人跟你说啊，我选9号，9号。我在莱迪那。对，嗯刚好给我乱抓杨凯，真的是塞了。这是个人战。我放在30。好，换我。我在英军的，什么时候？我没看到。什么时候？骗。耶！抓痒而已，抓太痒而已。多人在给我 pass，我刚刚至少收超过4个。啊，我想要选17号，那是不是乱抓都会抓到，有4个的话。 17号， 17号，换我。我的31在你那。我刚刚就是动鼻孔了。哎呦，动鼻孔很重要哎。那再来24。24啊，我的在 AB 那边吗？哎，你是28，对，耶！天哪，哇，那么强，啥？我都抓不到。我抓不到。我选4号，4号。 4号的朋友， 4号工作室。换我。我的哦是你的，在哎，我的苍蝇，什么？椅子有那个嗡嗡嗡的声音。吓死我了！我在学姐那边吗你是几号？25有吗？ ？25有。哦，什么？阿江手下变那么强？幸好。该不会真的是鼻孔吧？杨凯看不出来。他现在在挑战大魔，就不要等下没有他现在抓。就爱看到血流成河。来，我要14。 14号的朋友，换我了。我的是在杨凯那边。什么东西？干你老师，几号？你是几号？ 7号，没有，不是你不我。要乱。换吧。 20。我的9号在怡珍那吗？你怎么知道我们都没有对到眼呢？那你的。我很想说啊，你没有发现。有，我一开始就看到了，最一开始就看到了，然后避免被抓到，我就再也不看了。 OK，那我来一个，我想要抓，对不起，我想要抓，印军是什么颜色？紫色。30号在 AB 那边。对，然后抓到了。太明显。那被抓到了。那印军先换数字因，为他刚刚一直在看阿这娟两个都你的，但是8号是我的，然后这个30这两个都你的，然后我要放你先换我还这样想说，不要看我，不要看我。快哦！我等一下一放完，你就要找伙伴了。你还没放啊？怎样？你在听我什么？好，没放啊？哦，那我找13号。好，换你了，你的我在23。牧城那。你是什么？哦，对对对对，什么？为什么？太快了吧！
什么？我放在7不可号。能。 7号刚刚有人放过，对不对？我放，好，我再接收一次7号。但我不可能。我刚刚有接收到一些讯号，我想猜一些嫌，我等下会猜一些嫌疑犯。你有接收到？不可能。因为换我吗？对，换我哈，在阿江那边。几号17号？17代。哇，你真的动了哪里？阿江，你到底你动耳朵吗？哪里？动耳垂是不是？好强，真的好强！什么啊？哎，你换了是不是？我换3号，我换3号。啊，我的24 AB。 Yes， 我都看不到 AB 打 pass， 在我死角。我的侧面是什么都没看到。对啊，来1号的朋友，1号啊1号的朋友啊，1号的朋友。 ，1号阿江，换我要猜哦。对，完蛋了。我的是在 AB 那边吗？4号。不是，哦，那猜错了。那我换35。我好像没 get 到。14是吧？我要乱枪打鸟喽！我要乱枪打鸟喽！我的菜。大家很像那个，大家现在在冲出来抓，头冲出来抓，对不对？好，我没 get 到，所以我真的是乱塞的。我的有在牧城好吗？你是在点头还是在给东西？我们在学黄色14。没有？好，那我换数字。我想要12。啊，我的在杨凯那边。你是几号？不要哦，你只是在确认。我只是这样扫视，对，我很平均的给大家眼神。我要去远方，再见。我要去远方，去哪里？去下山。 10号。换我，我是13是在莱迪那吗？对，哎，直接用笔的吗？他想说到底是谁吧？好，那换一个新的，那就远一点的22号。我在那个我一真的。来，看我刚刚没有这是你的，这是你的。对，因为刚刚乱打暗号就是他跟他，然后我就想说看到底是谁，就随便喊一个数字。我想去去远方。 18，21。好的。我的应该在英军这里。为什么？为什么你们都会知道？我要换6号，为什么6号走3。 3号拿走？你在乱打 pass。换我，我在乱打 pass，我在搜寻谁是我。我的1号在牧城了。 ，Yup，我一张都还没有送出去。你就是一直 Yes，我觉得这个位置不好。那个1你留对着。我留着。可是如果 OK，你跟怡珍打到的话，你们两个就会来29哦，29哦，29好，29。我不知道我在哪里呀？不知道就用猜的。好，在牧城呢。对，耶！你还猜对啊？怎么猜？阿江到底动了哪里？没有啊，这是他猜，这是我猜他。单纯用他们两个刚刚心脏一起跳了一拍。好可怕 Oh my god！那我要，因为你是他的活人献祭，我已经是牧丧师了。你是他的人了。那我26，你已经是他的人了。我26。换我，我的在印军那么。不可能。我今天也哇，印路军，途受阻。印军剩2张哦不。可能。哎，我我想要选，我到现在没有猜对任何一个。我想要选，我也是，我都还我想在要选这。 4号。我是有送出去，刚刚但是没有收到。我送不出去。我想要抓。你的在阿江那吗？我的在怡珍那。 That's 在 right。你看怡珍的时来候，来，在你看阿江的时候，对不起。
那就反正我觉得那边的气氛比较好，我要去那边。气氛。来，没有气场的问题。分，我的是完了，我的是什么22？我不知道在英军那吗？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我没有 get 到任何东西。这位置好难，最地的最地的，山坡，好难哦，这个游戏。36。我的在怡珍呢。 yes， 哎，我送完了，结束了。快结束了，我刚刚这样一阵最赢吗？可是我都没抓呢。不用抓啊，刚刚都没有人抓。我给了阿江2次 pass， 你指的2个都是我的。我只有4分。哎，我的在你那边对不对？对，你的 pass 到底长怎样？你有眨眼吗？你的在我不一定会这，眨眼。你看我， 7，你有 get 到吗？有最后一次有，我会投一个我8，你几分？打电报给你5分，我也8分。 ，3分。哇， get 不到杨凯的电报。你什么时候抽到9了？因为他前面是盖到一次连线呢呢。他那一次我觉得有抢分有差。你真的，但他也抢分成功，牧尘也抢分。对，但我就是应该说我在一轮我也，那你有发现我有没有 get 到吗？啊你感觉我有 get 到吗？我感觉你没有 get 到，所以我就一直要给你 pass。然后有一次是你跟莱迪都是我，然后就怎么办？干。然后我要给他的时候，他就看我，所以你就以为是我，所以我是给他们2个 pass，所以你一直有我。你在眨眼的同时在转头，所以就对哦 ，OK。阿江给我白色，对不嗯，来补满把红色补满哦。刚刚还有谁抓？还有谁有抓？我也有抓一个，补齐了，一人4张我玩这个。游戏到黑现在还没有色，黑色是我也是哎，抓人真的好难。抓人我抓想着再给上一个那边给上，但我刚好是，但我抓很明显，因为我刚好就正眼，他一抓完他就看到我看他了。对。太快。然后我想说，再见。太难了。好难哦，这个抓人很难哎。同时要做超多事情，那个头真的会闹点。所以好像就要像鸽子一样。好像人真的很像鸽子。对，阿江刚刚到底动了哪里？动来动去好像有差。阿江，你到底动了哪里？哎，我是打 pass 给谁都有 get 到，应该很明显吧？我觉得蛮明显的哎，是哦都是因为他平常都不会看我。你说你真的动鼻孔？在那里，这样很明显吗？他脸部会有一些很细微。可以就是只有面对他的那一边做，然后面对我这边我看不到。小咖人又掉了，你说这样，大便人。太久了，不行，你要很快的这样一下下那边的。朋可是我友， get 不到，我 get 不到杨凯的讯号，哎呀，没默契到爆。我是6张。 6张里，这个真的是我害杨凯，其实我 get 不到是害他输哎，对不对？你自己也得不到分啊。我怎么还那么多分？就就只有跟他 get 我想问，到底没有，刚刚因为有打 pass 因为有人给我吗因为大家都有 get 到你我的，没有你的上一轮，我的是最后。你的分都是大家 get 到因我的，为我玩了那5明显的轮，我没有接收到任何人的讯号，就他啦，他跟都很他的讯号我有 get 到，但是我刚刚没有收到任何人的讯息，我一开始，我好像有一个你的，我没有 get 到你的鼻没孔有，鼻孔。我有深情的看刚刚是印军来，申请。好，我没有，那这样你会被我看到，收起来一点。我有时候会不小心看到你的牌。 18号，好，没关系，我知道18号的好朋适合你的友，紫色。下一位我跟你讲，大家都记不出来，记不起来自己的牌号，绝对记不到就是要别人的。一直上下 check 上下 check。对啊，我想要5号，5号，5号，我已经分不清楚他你是眼睛干还是你在乱眨？我刚刚也是乱，我刚刚也是没有意识的。我要去4号，4号，来4号。 4号工作室。那我要这个一群7号演真的好烦哦。 7号换我，我想要去3号好了。换我。适应区，笑三小，什么意思？好像监剧哦。23
换我先抓一下。 Oh my god，太快了！啊，奇怪耶！快， 18再来迪呢吗？啊？没有我不知道，啊没有，好，那换我。 18是谁啊？他猜是印军了。那24号换你了，好，你要猜了。我帮你删除一个来迪了。对啊你，说吧。他猜错。而也删除你了。在那个在这个他还没在怡珍那边，啊，什么？不是吗？18 18号吗。没有啊，又删一个了，又删一个了。你剩2个，2选1而已耶。阿江，你们在助长他姐，胜利是不是？难了呗。看他得意的啊，看他得意的。我的在 A B 呢？ Yes。我这个人就是会打讯号，但是我总是收不到人家的讯号。那我要换，你收回。我要换22号。换我。 3号在杨凯那边，我没有3号号。好凶啊！什么？不是3号，不是3号，3号是他呢。A B 的在杨凯那边 A B 的在杨凯那什么意边思， ，A B 到底是什么颜色啦你？不要都先先开，灰，这是什么颜色？灰色。 23。没有啊，还是没有。好，我都不知道喊你收到谁的讯号，你跟我说一下。说他的讯号，我都没看他哎。东西啊，好难，真的。换我对不对？对在你那边。对，在对面就很难观我都没有看到好一针，难我来看你一针。察，因为我都没有收到那边。真的好，3131。跟江以真看都很容易被穿帮，很危杨险。怡真的眼睛很大，就会嗯，换阿江是不是？换我了。刚刚有人跟我打80秒，都疯掉了。太久了，太久了，噪音已经没有白什么东西？阿江的牌是在你那他吗？江是什么？ 7号，没有，哦，好啊。想都那么快啊？所以印军抓哎， 7号。干，你是晒的吗？但我有点忘记你很因为我早，很早就打了，对，然后我已经忘记我有7号。然后我也忘记好，收走是谁，收走，快点！全失忆的。是谁跟我打80。没有，你那个是他的，啊，你的7号自己拿出来。我摆11啊，11啊。是呀，好。好的。我的话，我刚刚被乱喊了3次。你是灰色嘛？对，我是他灰色。是，哎，你是什么？那是什么？他紫色色。然后我没有 get 到讯号，它前面有那个颜色可以对。嗯，我就这样。我没有 get 到讯号啊。反正他刚刚抓杨凯，这不是杨凯。而且他很帅，这样子。杨凯3号，没有，都搞然后才说，是谁？可是我没有 get 到哎。那我抓3号在怡珍了嗯，没有。 ，fuck！那就可以赌嘞。一直在帮好了，不再抓了。但我他是2 3张。号在印军呢。没有，好，换数字。换。那等一下就会有人选3号了。可恶那我就知道是谁了。 ，14。那你，我的在，我要抓14在牧城了。 14。没有。好，你刚才我每次头脸都还没有从那个牌上往上移。我想说，我刚刚在发呆。我就是要乱抓。我赢。傻眼。我的在怡珍啊。 Yes。那个头哎呀大，超大声。有必要这么激烈吗？我放了2号，我的2号的朋友。我的24在印军了。你两张，你真的有接收有到你一开始刚踹了对方一下，是是？不是？我就一直记得，啊，我就不敢再看你了。哦对，，所以你一直看我，我就一直不看你。我要问27，我刚才一直很认真在给，我忘记看了。你到现在没有？对，你是指什么？20号，20号，叫号22号。 20号，20
20号20号的朋友， 20号的朋友抓哦20号的朋友，赶快乱猜，不然人家被抓。 20号的朋友，啊，我只是在例行性的。你的那个申请跟例行性，我想兰姐20号是在怡珍这边，没有，我要拦截林安凯啊，什么东西？ ，20号在你那边。没有，都没有，都没有。大家是开始乱我去13。 13，好，我的是在英军这里，什么时候？什么？时候？什么？没有，那张是你的，那张是你的，我那个是他很的。你一直被选到，你为什么拿？对啊你自己拿你是你的。那个啊我是30，咖啡色，他秀出来，什么意思？他秀错数字了。啊，咖啡我没有人色看到，没有人那我我不知道几号我抓你有我是31， 22。咖啡，我没有看到。哎，我抓你这样不行啦，哎，他是师傅不行啦，这2张都成功了好，那啦， 2张，哎，我刚刚都发现了，他自己要乱丢的，而且好而且我原本拿出来成功了啦！真的成功在哪了，里？到底到了在哪里？太多我的，我一个个是真的超多哎！你先换一个数字，妈的，我现在要在1轮之内找到吗？对，一个人的见识。10号，哎，我还没放，对不起，对不起他先，放，我先放，因为我只剩1轮的机会。好那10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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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换你换，我刚刚看到手牌，那你的换你的，你要给我所以我要换好的，是我的，没有那个是他对他的，你的22拿出他来。拿对，哦，好好，真的北七了吧？那你换数字。好累哦。啊，换我没有，了，他还没换新数字。好紧张。我换他30号，30号，你你换30啊？我换干30号我没得抓了， 10号，阿江吗？ 10号没有，干妈的，我没得抓了。换吧。太难了呗。我现在很紧张。 19，好19，放阿江，我的在 A B 那，对，哇，你好强！你有 get 到？我换26。换我，我没有 get 到，我什么都没有 get 到。我什么都没有 get 到，我的随便猜在怡珍呢， No，没有哎。那我要换了，我已经换2人都没有了，我要去1号。感觉换我，到底是谁？我在杨凯娜吗？几号？盖林老师2号。结果哎，对，哎，乱枪打鸟总会中一次，你真的乱枪打鸟哦？因为他每次看的眼神都长一模一样，我已经没有办法分辨到底是谁了。什么意思10号，又是10号。哎，10号刚好出现过。我27，完了27在谁那？27在沐晨那吗？忙呀着装这样也可以。还有也有一个杀气，我感受到。杀气。看这是场景组的小默契吗？啊，我们8号，8号，8号。 What？好难哦。 13在牧城的吗？对，哇，这么强，你有 get 到？这么斜都能 get 啊，到。对对对对，你怎么了？他在打 pass，你要疯了？他在打你要 pass。疯了是吧？我要去12。我 get 不到哎、我的在英军呢，30号，没有了。好换，那我去，那我来20号，好，换我，我的在杨凯那。对，哇，就是你们两个很常连线呢、好用哎、嘿嘿嘿嘿嘿完全看不到你看他的眼睛。 35，我现在都不能抓，他想抓，为什么不能抓？我没牌也是啊，很方便。哦那我在你旁边尽情的这样。对吧？鸽子丢完了，我的在，我忘记是你吗？你忘记啊不是在26，不是在你这， ？No， ？No，被骗了，妈的！那我要改
15。换我了。好像要抓人分数会冲比较快。可是这局有一点难抓。他的眼神都一样啊。我的在学姐那吗？你有吗？什么1号没有？换。去哪了？你去哪了？他去3 3号。号。好的。 Someone like you， 我的在木城那。你是几号？好。哎呀，阿弥陀佛，三财。我要抓林安凯的牌在江以真那边。什么东西？几号？啊，几号？你要抓几号？你要抓讲几号？讲几号？几号？绿色在哪里？35在林安凯那边。没有，但是把牌丢过去是吗？没有。丢。算是一种资源回收。还有一张。那我要一个吉利的数字。这边通常都会乱成一团，跟我对，那边已经失去格局。换我了，完了，我的8在谁呢？8在阿江那吗？我刚刚差点被骗，我刚刚也拦截，因为他刚深情的望着是不是很想抓啊？贱，他在你讲的那一瞬间，他看着你长达2秒。对，他眼神真的是很让人混淆，好烦哦。你现在开始33，高端玩法了是吧？哦，不要抢。33是在应军呐，我要抓头他。好痛。哇，我有看到，但我马上别走了，来不及。太快了！他太快了，对他我瞬间看到我就赶快我没了跑，哎，没了，游戏结束了，你呀，哦是你，你怎么看我？我在而且猜是不是你刚刚那个是1号是我，我完全没有 get 到。然后因为你跟又一次你跟阿江都有选到我，你要看，因为你上一局两个互选到前面对之后，所以你就一直我有 get 到你眼神，然后但是你人家超快太难了，太难了，让我怀疑。那你有赚分你有，他选的我有你的我有因为第一次你选3，然后你没有发现，你是错的，是他的，是我的，哦，我应该他的红要抓他。色是我。我有看到你这样。对，然后他一直死不看我。那所以你要抓啊，你反了，他讲对我你要讲反了。哎，你说35啊，但他是红色啊。所以你要抓他刚刚很大声的说你要把数字讲清楚。对所以我应该要抓红色。对，对你要说在怡珍这边，好，而且35在我这边。搞什么你刚刚有看到我给你暗示吗？我没有，因为你后来眼神都超怪的。阿江好好笑哦，我觉得像打断的，你是捣蛋你者自。己有35，然后你还说你很会给35。暗号哎，他很什么暗刚他蛮会给的，但就是很容易被抓。阿江也接收不对到暗，号。他的是眼睛会这你睁大然后阿江永远抓不到。你有一次在，26，我看你500次，对，我在给到我我，想偷问10号在你那嘛？好，先我给到我，算分了吗？我零了嘞，你还是谁 A 你 B， 0分，我零分了而且你都会把手我有这样7，分，我就想说，靠嘞腰你都不5分， 3分，我也是3。最后那个冲上你怎。么跟我一样惨啊？你不是一直跟他连线？我跟就一 AB 都直被拦截， 7。而且还有一次他其实自己 AB 把牌很丢出来。 ，AB 很强如果太多了，AB 给超快，如果同分的话，这个多的赢。而且你们知道我有多闲吗？我前面大概让了1圈半，完全没有我那数字。个什么充满杀气有的你第一张是我这个没有，就是但我刚刚也想抓你我的我有的数这个有余，我有数字没有被人家选到。好我有看累哦你比较久。没事。哦，你要充满杀气的眼那神。个说的是我选择太太少，是没有人选到我。你就这样再过来，因为我要看你500次，因为我要给他暗号，你要，我一直在给他暗号不，要抱怨了，阿江都接收不到所有我一直人的暗号在给。他暗号。可是我跟应军这样哎，我就接受了。他刚这样，没事啦，我让了这么一整圈，没有人选到我那你的暗号是什么？我前面讲整局超闲，太衰了吧！就想说，哎，哦，都没你的事，是啊，所以我没真的法，哎所以你就一直在抓。我没办法给你就一直你就那你就认真抓，认真抓我。就一直看应军，应军总会中的。对啊，应军很明显。他给很快，他给超快的。他跟 AB 都超快因为。我会忘记了。可是他后来给太快，就被他哦抓，。你有一个也是我，然后嗯。我就有看，就是你后来猜到那哦，一次。因为你有转过来，然后摸下巴，我想说，是什么还是比较好下巴痒。然后
赌神哦，摸下巴。我很怕又 get 错，很难呢。头好痛哦。好了，而且那一局你有一直频繁的转过。对，我就想说，赶快给你，赶快给你。我眼角余光有看到。小狗想要到一次，头好痛。小狗刚刚想杀了我。好，最后一乱，好，来，实现小狗的牌反过来哈，那我要白色、加黑色一堆，白色可以给我。最后一乱，最后一乱，这一群真的是体力很，不然眼睛要干了。他是不服眼睛干。然后大家自己他没有的输啊，你已经赢吗？赢过了，他只是觉得很好玩。自己的棋子回去。这个愉快的 ending 必须结束在你身上吗？我是冠军。我是冠军，什么样的冠军？等一下大家都不会看你了。然后连这一个玩完之后再玩一夜狼人，让你输惨。 OK，好，还是好哦阿瓦隆？我们这样就没办阿法输。瓦隆跟一夜狼人选一个，不是，最后一天录影了，我们不是就聊起来我们吗？要解散了，最后一天录影了。大家想玩拜什么六礼拜要解散。我都可以。不然一夜狼人好，一夜狼人比。较快。好，现在你确定会很快没有吗？这个玩完，这个玩完你确定一夜狼人会很快吗？很快比较快，昨天很比阿瓦隆快。如果他输的话，我们就会玩很久。那就看运气了。就让他赢。中指已经变成另外一个，那个你丢出去的牌，这个是一针是不是一张？好爽哎，我啥都没丢，没有，我好像都没丢。很少可以这样子哎，我丢完了。你还直接喷到那个羊好腿身上。爽哦，然后都没有中。哦，那就是你。好近。这个玩完怎么会这样？你好，不累。明天好想去手摇杯哦。你好，这样喝两个。干你俩，你打视讯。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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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小狗已经陷入，他喝醉了。小狗已经陷入桌游循环。这一瓶都是他喝的，他你没有在看，然后他没有在没看。在看了。不一定，他搞不好只是把他的镜头关掉而已啊。我想喝水。我随意传哦，变好喝了。没差啊。我觉得它现在很好喝，就是哎，那你把它喝完。酒精跟那个你偶尔要注意我。好了好了，收到。哎，这个热水是煮好的意思吗？对啊，但它应该又冷掉了。那我把它，哎，可是没有，它有在它还是亮着保温，它在保温，要把它关掉。高科技。还有保温功能，它有保温。嗨，你就插个电哦。上次初次见面是应军是软软套套丢倒丢状态套丢很赞哎你就这样子啊，他挂了。啊！太快了吧但！是就很太吵。根本就没有那个吧，根本没打开吧。水超烫，水超烫。把它喝完，我要喝水。水很烫哦。我也想喝一口。他是喜欢，他被说喝完，你还说要喝？吐回去。赶快把最后一口关起来。他有一点，他刚刚的脸真的是嘴巴关起来的脸。水坝，还是我要让它流出来？马上关，还有一滴滴。虫它，飞到我头上吗？看这个牌就是没什么太大的意义。谢谢你真的是喜欢让我尝到了最后一口。不客气。我去哪里只能牌了？一人4张哈。我在哪里？我需要你鼓听。我在哪？地板吗？你坠楼了吗啊？这里。哦，他被驱逐出场。好了吗？哎，刚刚最赢的是陈磊安，对，你由对。陈磊安先请。是声音。那我要陈蕾安女士， 2号，二号同学，请打 pass。你打 pass 给你。你是渣渣演的 APP 吗？你2号，那我来1号。你是 APP 语音系1统。号朋友，请至柜快来报道那我。要3号。哎，现在是要连号是吧？OK 啊。 4号在哪？好啊，4号。哇靠！啊，连号，连号哎。快点下，换你下了。哦，那我就7号。他没有要哦，应该可以有。那我8号。什么意思？这什么意思？我是3。这什么意思？告诉大家说你快到他，他还没看到。我是想选，到这个顺序，到这个1、2、3、4下去，我等一下很晚才会有。我来个5吧。我来插队，插中间的队。
你是不是要选6？我的到底在我？吗？我吗？我的是在杨凯那吗？2号。没有，对不起。哇，那你要换了。我要去你很可爱，你很像街头12号，12号朋友， 12号朋友，请上车来报道。我的好凶1号，温柔的来找我就可以。我的1号在1号阿江那边，我要抓阿江。1号在阿江那边。你啊！刚刚刚找是你到吗？可是他刚刚前面深情看着我是错的，读到那个狮子座的讯号了，好难哦。深情。我还在犹豫是不是阿江的时候，那我对，换丹姐。 16号。我的在木城那你是谁？ 3号，不会没有吧？我没有。看我，生气了。嗯。是了哦，生气了哦， 20，生气了哦。 20号，换我了，师傅，换我了，师傅。啊？干嘛？你指认吗？你是什么还是？4号在以真那。哇，我看出来了。好强哦！街头小拿霸王，刚刚拿走帽子戴上。我刚刚丢出去的牌。所以，我他妈我放完我就要知道谁要我。干你！来啊！然后就3秒，你放在哪里？还没，我还没放。好， 3秒，这样子位置。我要放34号。大家要先看一下手牌吧，有点太先看手牌，先拿好指认卡。忙啊！贴你的额头。来啊，赶快！没有我。要猜。好，我现在丢啊能猜吗丢啊，来丢啊！莱迪。好，没有了。连看都没看吧？换数字，你要换新数字了。蛮谁哦？你本末倒我置，超快就用掉了。换新数字了。超怪的一个活动，根本就没有办法进行。我要换神经病，我会18。你知道你现在太嗨了，好难给你打 pass 哦。好难哦！啊！怎么啦？笑屁呀！喝醉了，喝醉了，喝醉了，这录音比例都在录什么？喝醉了。阿信就会说这个没办法用。而且还爆音，全部都维持5分钟左右。那边很大快一点！换我7号，7号在新军那边吗？换！小，你先哦换。哟，好难哦！29，胸三小， 29，这个背景音真的超大声。 29，我的你是谁？我的在木城那边吗？你是几号？对，哇！第一个配对成功。那我要抓一下，印军是有18号吗？他又要爆笑了。是不是？难怪你们笑那么久。可是我是是吧？我以为是你们有得到 pass。没有，完了完了，好，那但是我们两个笑完全无关无关的事事啊情。，请换数字。挺好呗。不想说怎么会笑那么久，一定有问题。完了完了完了你！选空牌0号，好，牧神先换我。要25号。好那，我换31。死定了，我没有认真在看的。你根本就是瞎猜，然后不猜到。我想说你们一直笑很怪啊一定有。原因。就只是因为我们两个都喝很多。 5号在杨凯那边吗？没有，我只是刚下巴牙。 5号是不是在木城那边？他用一个没有，哎，不是啊，你有5号吗？你有吗？哦，有哎，好，抓到了。你忘了有你，而且你用仇有，恨的眼神而且在看着而且你有回对，他我，会用仇恨。你有回我，那你忘了。可能不是故意回你的。没有，真的，我们两个对到的时候都有那种感觉，啊，哪种感觉？是我一厢情心愿。动的感觉。啊，是我一厢情愿。不好意思，我太久了吧？太久没 get 到了。 Oh my god！换新数字了，我现在很然后你要马上猜我。以为你有 get 到哎。你要来一个换数字吗？又来，来啊，再一次喽！
换数字，马上猜哦。赶快来，到底是想要先啊？如果想要你们自己切，我知道怎么办。马上吗？你要1秒内啊。哦，是因为刚刚被抓了，所以对现在，换一他被抓，个。他要换我。要珍惜我的牌，等一下。等一下，我先，大家还要说同时看自己的手牌。我要翻19。我抓19在阿江那，啊，没有，因为他嘴唇因为他又做怪动作。你怎么？好，帮你删除一 A 个 B， 嗯， 19吗？哦不，是。啊哦，是我，可是我刚没有给。好，那抓到了。也可以。那因为要你在看他，你看很久，没有啊。我才刚讲19，他甚至哦，好好，没事没事没事。反正就看到了。来第再一次，我刚刚完全没有看来继续，这游戏会在我这里结束。那你就赶快猜一个，猜错猜对也没我靠，差，我靠，这样哦这，游戏会在我猜这里结束错猜对也没哦。差，好容易剪哦。 11，赶快猜，不然又被抓了。 11，随便猜哦。啊，你有11吗？没有。好，换数字了，好，为什么是这样哦？因为他要猜的时候一直被抓，所以他一直换数字，对啊换数字然后他一直猜啊，因为他还都还没就不用再猜。猜了吧？因为他已对，经猜了。不用了，我选好换15 AB 号，了。谢谢大家。希望我下一轮可以 get 到。我的在杨凯那边吗？没有，你没事，那我再换一个。我要换，我要去远方了，再见。我要去26号。换我是16在怡珍那，呀，你们两个连线。好难哦。那我换35好了。我的在杨凯呢。对，哇哦，好难哦。好强好强！不行，这个游戏我完全你为什么要一个鱿鱼丝吗？ 30号同学，好的，我的很像是你耶。啊不是我啊，有什么要抓吗？啊，你抓看看。朱木诊是不是喝醉？对啊，看起来真的有点这个说白痴，好恐怖哦。你那个难怪你说很智障的游戏，杀人呢？这游戏越来越智障，就脸会这样。不能玩太多次。看起来你像杀人，好恐怖哦。赶快猜，你吗？什么东西？他说你呀， 25号。没有，不是我。换号码。换号，换数字。那我要来，拜拜。36号36号挂号同事， ，36号，点了，怎么？那我抓一下，26号在阿江那。没有。你一直看 A B 干嘛？哎哦，我没有看到他哎，抓你的哎。换我了，29号在阿那江你帮我呢。删除，因为我刚刚就没有要选他。他一直看你，一直看你，一直看你，一对对对，直看你。他是申请的那一对是这样种。一真选了29号，在你那吗？没有哎，靠北啊！我你看屁呀！换那你看我屁跟你说，呀！以上有喝酒的人1、2、3，屁呀！情绪太嗨喽！哦，13号，13号。就三崩，就三崩。哦，是韩文吗？哎，日文。哎，哦，然后嘞，换下一个。好，阿江。这什么阴险狡诈的笑声？他我的声音总是这么在狡诈。杨凯那边吗？错。该换你是我了，妈的！我看一下我有什么，那我换22。差点滚下山了没捡到。黑色换22。接地气一下。我好像没有 get 到你。我没有 get 到你。好想要抓人哦。我猜在英军呢，没有，我想真来的，没 get 到哎我。觉得在怡珍呢。什么东西？没有吧？讲数字，讲数字。没。有，不是。 15号没有我完全没有 get 到好。下一位。我要换了。好累。 33。换你。我的
在木城那边。嗯，你那个死人眼，你们两个是什么？所以要把眼睛用到最小，嗯，要把眼睛用到最小。他的眼神一直在换，然后我就有点你看起来不太好看，学姐，不行，我觉得这样不行哎，我觉得这样不行。我这样杨凯看不出来我是在怕我真的看不出来他讲什么。我要去9号，可以帮我送过去吗？我们不能太好，走，穿短裤。我的35在怡珍那，你们两个一直互抽，干他们在对对面面互真的很强，很我再来刚好，感应一个怡珍没有，的数重点是他们可以一直站到对方的。对，很强，真的很强。好难哦。完了，没有人 get 到我的讯号。那14好了，换印军。我在杨凯那。对，哇，嗯，在 gay 片还可以这样很强哎！看好难看哦。一公里谁敢做排孔？你干嘛这样？你好奇怪，你像屎蛋那个有一个12号跟人去过吗？21。我要输换我了，我要输。不会，你等一下你还有我要输了，我才要我在杨凯那。对，什么？我看好久，嗯，我有 get 到， 36。我 get 不到大家的眼神。我有 get 到。我去15号，我去15号。好累哦。我的13在莱迪那边。对，哇，终于耶！自己选中就很强，然后选别人就很强。那我再来34号。这是一个赛吗？好痛苦。我只剩下一张了。干你剩一张，是不是累了啊？剩一张，谁剩一张？谁剩一张？谁剩一张没有没有不是，我说我这个他会让剪，他这样突然阿江很难抓。我的是在你那边吗？开始被居然，你都不看我，难怪你很像一个屎蛋，你是南方四剑客那个屎。那我要去，哎呦，我去24好了。我完蛋了，我这回完全没有雷达哎，我啥都没 get 到，啥都没。33，我猜，我就随便猜哦。想猜牧城有吗？没，那我要去2。我的在莱迪娜吗？对，什么？为什么你坐隔壁还可以这样？我尽力了。隔壁很难呢。我觉得这边气氛不错，我要去6号。对，给你，我们我要交换。输了。换我，我的是14在阿江那吗？好难哦！有吗？好难我的眼神哦！很深情哎。好难哦！好，来个28。学姐，太乱了，到底在干嘛？太乱了。他这样已经要 K 笑了。杨凯。什么？你不要抓什么毛毛。我只是狗痒。 29。什么？ 29。哦，你没有猜到，他换了，换我，我是15号。你是15号。我不知道阿江，阿江，哦让我先了。姐，你干嘛不抓？每次都怪怪的。那我你们一人一我去我去10号，10号，10号换我。 ，10号。哦，我好痛苦哦，我叫号喽，我好痛苦哦，天哪！然后叫我。我的34在印军那吗？哦，哦，那个，我想要抓，我想要抓。杨凯是没知道我红红色。 ，28在莱迪那边。对，哇！姐，我
只是在找我的2号。剑。好巧。那所以红色的你要对，重我要摆。换一个。还要重选。那我换旁边17。哎，我还没换。那对啊，因为我被抓了，换你，OK，换你。先。好，然后我选7，然后换没有换换阿江。完蛋了。你没 get 到。我想抓 AB。啊？就是他的在，你是什么？我是24在你24，这。我的在怡珍那边吗？你是什么啊？你24。 24呢？好，那我换一个。那我换32。换我了，不要换我了，我要换我了。我的是2号，我的有在怡珍那里。抓！不行，他已经讲了。我们要抓那个。可是已经没了，结束他最后一局没了，没牌了，结束了。看小游戏结束了。医生怎么每次都没牌了？你要抓我跟木子。对，啊，对，那我们已经对超过5次是了。我，你给我手。我刚刚本来要抓的，是不是？你有看到？我有看到你有看到。刚刚本来要抓的，你有看到我看到对不对？没有，因为刚好我跟你是互相的。我可能会下意识避开你巡逻的眼神。因为我们两个抽到对方是吗？你是6，你是10。天哪！对，我是我是10。 10我们两个都到我。看你好几次但了。你有 get 到吗？你要抓谁啊？你有 get 到我要抓他的在木转。那你有 get 到我给你的吗？有。有。好，来算分。我还是很少分，我3分。完了我4分。 1、2、3、4、5、6、强，很脱了吧？ 7、8分。 6分，我也6分。太硬了。你也6分。你7分。哇！其实金君蛮会玩这个游戏不是的，应该还那么多。因为我有我有抓到就这个。赢了。但他先结束。来不及，我们先停牌了。没错。谢谢。看我刚刚有抓，我刚刚如果有抓到你跟看，对你就差那一抓。他看我。其实我也不用审，对啊，干嘛不用审啊，不用审啊，这个就赶快抓完就好了。真去的。上厕所。抓好，谢谢，眨眼结束了，谢谢各位，谢谢阿信。他一夜狼人会玩得很认真。哎，好，来先按掉吧。的赞助，谢谢欧阳爸。